金站快速公民馆，运红热灯收工人，恭喜恭喜大家发财，恭喜学韩副连长2连霸，耶！就让我们用最热情的掌声加尖叫，来欢迎这位自摸又连庄的副会长，信义管理处周淑华乡里。当我们看到他正缓缓地从星光大道走过来，让我们用最热情的尖叫来欢迎他。我们副会长呢，乘坐的呢是虎椅哦，象征着今年虎年。旁边呢就是我们2位很勇猛的虎将。请各位伙伴不要吝啬，将我们的荣耀分享给我们的副会长。让我们拿出今年的热情跟活力，来迎接周副会长缓缓地从星光大道走向主舞台。我们是不是可以给我们的副会长来个尖叫声呢？啊！我们也邀请董事长来为我们颁奖。谢谢董事长为我们颁奖，先请董事长回座。接下来是由我们信义管理处的伙伴啊，最爱的亲密爱人，哎，太快了吧？对，怀总，好。接下来我们要邀请我们的副会长为我们分享感言。这一次非常的开心哦，3年2连霸，那能够得到这样的荣誉，当然除了我自己的努力之外，还有就是大家你们不够努力啦！所以啊，才有机会让给我嘛。那我刚刚讲哈，除了我自己的努力之外，当然就是我的另一半。这次2连霸哈，除了这个辛苦之外，真的深深的感受到就是这个没有多子多孙的这个辛苦啦。所以呢，这一次呢，下定决心一定要好好来增援，让我们能够越做越轻松，不要自己每次挑这个重担，非常的辛苦哈。那再一次谢谢大家，那我们也再一次的请我们的所有的同仁们上来跟我一起分享，谢谢。好，我们邀请信义管理处的所有伙伴来跟我们的副会长一起合照。我们也再一次恭喜我们淑华乡里荣获本届的副会长奖。恭喜！谢谢信义的伙伴们。我觉得刚刚怀总这一报啊，会激励许多的女性听副会长哦。
那明年的副会长可是角逐的应该会异常激烈才对。好，接下来我们要颁发副会长奖。怀总那一报让我们的女性有了动力拼副会长。我相信，如果讲瘦身来讲，应该大家都会努力拼会长。所以今天让我们来看一段 VCR。给我我想要的，你给了我更好的。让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欢迎我们这位用自信更自信的副会长成立管理处陈佩蓉副理出场。
回座，我们邀请我们的佩蓉助理来帮我们分享得奖感言。真的很开心哦，可以再站在这里，跟大家在这个新春泥桃的时阵哈，再次聚会在一起。这一段日子以来，我个人觉得我做了好多事情。刚才那个 VCR 大家也看到了，对不对？我终于完成了自己的人生的另外一件大事，就是终身大事，终于跟相交20年的男友结婚了。谢谢各位，谢谢。在这段时间里面哈，我觉得哈，就像我自己个人有一个体会，就是精彩绝伦。为什么我会觉得是精彩绝伦呢？因为我都跟我的客户讲说，从我们今年你看满10周年的生日，那我服务已经超过这个10周年了，在这个行业里面耕耘的时间已经超过10年以上哈。但是为什么我会刚才讲到精彩绝伦？因为我觉得很多新进伙伴也好，或者是在台下的比我还要资深的前辈们、先进们，我想你们也都是跟我一样有这样的感触。第一次遇到所谓的金融海啸，余波荡漾，对不对？一直荡漾到现在，大家在耕耘上面是不是特别辛苦？我想我今天站在这里也是代表在座的各位，把这种心声讲出来，这是第一个。然后第二个，行销这么久我真的也没有遇过在中途的时候，保险公司会停售商品，会换标的，这也是我人生第一次遇到。讲实在话，所以在这个下半年来讲的话，除了拼业绩之外，还要做后续的这些服务，还要完成自己的终身大事。我真的觉得哇，很辛苦，但是也觉得非常的值得。因为在这些路上来讲的话，在走这段路的过程中，可能你经过石头路、柏油路，或者是所谓的披荆斩棘，路上崎岖不平等等。那在走的过程中，这些都是一些宝贵的经验。就像刚才一开场大会开始的时候，我们的大家长、我们的董事长跟我们说要放眼国际，对不对？